我搞不懂你收这个1000块是什么意义？你是要拿去存到银行，然后你再赚利息，然后再继续来发给我们吗？我要感恩你吗？我跟你讨说说嘞，我连你落地眼眼，跟你一直跟你哦，我搞不了呐。我得到什么啊？我选给你是为着你欧外，我欧外落地啊嘛。啊，你结果你只嘛为着振兴，要振兴什么经济？你给振兴经济是咧振兴遐。公就公，为着咱这百姓，好咱每一个人，一个人头一个人，只要有身份证字号，恁一户内底有一个人，人员可以领3600块。那民进党的是迄个时阵一挂立委出来讲啊，迄马政府即马开国库，在发这个3600啦，迄敢若像迄在烫口在放屁的啦，脱裤子放屁嘛，结果嘞。咱即马咱个蔡政府个时阵，还佫较厉害。咱个蔡政府吼，讲无代无事，讲叫咱着先摕1000啦。伊着干脆着直接甲咱发2000块就好啊，是毋是？我着送甲含1000都无啊，但是我发觉安尼毋对啦。伊结果我甲想想个吼，伊即个2000块是要创啥？伊要去救济遮个小企业家啦，所有的行业啦，他不是在纾困我们百姓啦。因为什么叫振兴券？振兴券的是要啥？振兴所有的经济啦。啊，咱这百姓是要哪？一生给咱摕1000块，迄个创啊？我换纸转来嘞，无唔对，但是我有时间性嘞，我若无用完嘞，啊，我会当买米啦。我是家庭主妇啦，你摕我的人头呢？是不是？我身份证一个人头，我一户一个人头啊。我一个人头的时阵，你唔得爱给我这些钱，有法度来去买盐、买米来饲全家伙？啊，你唔是？我现金1000块去，啊换你这个纸啦，哦，无唔对，迄当买物件，但是你要叫我去饭店，我你讲我含一个来菜市啊买菜，我都买袂起啊，我搁来饭店吃，我自家，阮一家伙若五个人，我摕5000块现金，你叫我全部拢来饭店吃，啊我唔得，大家拢下巴肚，我食这顿都拢无去啊，啊你所有的财团，你所有的企业家拢好啊，恁好啊，但是我这百姓要安怎？你今日若政府你有顾着阮百姓，你当作阮戆百姓。对，我唔是讲，是因为足侪政治嘅代志吼，唔是阮即个百姓有法度讲嘅，但是阮看伫眼内。啊，唔过你若只要为阮百姓顺，我当然认同你。你不管是啥物党，吼，啥物党拢同款，你只要为着阮百姓想，阮即个百姓绝对支持你。就像你做疫情做到遮好，我足肯定嘅啊。够好啦，普通大家医生，大家嘛早讲诶。叫人挂口罩，叫人去。啊，挂口罩为着你身体好啊，你袂使安尼讲啊。对啊，大家医生嘛知影，你家医因知影尔，都咪从初中知影尔，都。啊，你袂使安尼讲，但是人咧国外，啊，唔过咱是毋是配合？咱是毋是较无疫情？讲是毋是？咱嘛是爱配合啊。配合对啦，迄个毋是讲成功伊足牛。咱肯定爱肯定，无肯定咱就。来啦来啦，伊要介绍，我完全要介绍啦。我是感觉遐佫做了袂歹啦，有一点吼，我就无法度认同啦。为虾米呢？我当初是我厝内平时大家拢无咧挂口罩，但是阮徛都买定爱挂口罩，因为学都买空气太歹，咱台湾的空气太好啦，安尼讲啦。阮家固定平时拢有3盒的口罩，以前无疫情的时阵，3盒一粒口罩是50片，50片我买偌济，100块。但这个，啊、但是这个100块一片等于看偌济，2块银呢？2块银我是消费者呢，啊，这个厂商在做的制造商啊。伊一瓶爱偌济，咱伊阁经过大盘，阁经过小盘来到我消费者，一瓶是2块银嘞。啊，你今仔咱这样讲者，足简单，我唔知影这个成本偌济啦。你着甲咱一瓶，比如讲厂商迄瓶，一瓶是7角银啦。你7角银，所以又到大盘1块，伊爱赚无？哎妈，我卖你大盘1块，你大盘阁半号小盘，你小盘你甲半号伊好块半。啊来，小盘伊大盘到小盘。到中盘倒啊，以后中盘，咱按比如讲，我1块给你，我制造商，我赚你3角银，来你来，给你到你大盘，你大盘来，给这个中盘，你安那赚3角银倒，变0.3。啊，你0.3的时阵，你中盘再来给小盘，你安那赚3角银，变0.6。0.6这个小盘来卖给我消费者，伊赚4角银啦，因为伊在店面啦。来，伊赚4角银，即马未来到小半，变2块银。但是咱的政府安那，
卖讲以前打开始的时阵一袋八块银，咱卖讲遐啦。你即马变成五块银啦，伊全盘拢甲咱台湾所有的口罩拢甲你控制掉的。你一片口罩五块银的时阵，咱卖讲伊以前一片的成本偌济。咱比如讲，伊含厂商好，我感觉你以前一片伫外口消费者买两块啊，我政府即马全部甲你加起来，我一片安那，互你2000，无互你，互你两块银，互迄个制造商两块，制造商会欢喜未？袂歹啊，我以前才7角银尔呢，我即马变2块，政府我互你，不要紧。咱比如安尼讲，我无了解内情是安那，但是我是安尼假设性的，伊两块互伊，咱政府袂互咱再直接，伊袂互消费者，因为迄个啥？我有问过啊，咱迄个西药房哦，伊无趁钱，但是咱政府有补助伊啊。伊今仔日若总共600片出来啦，伊600片卖完，伊互伊发800块、1000块安尼啦。伊就是帮忙倒卖尔。安尼，你著知影讲啥物人咧发国难财，你知哦？来，你注意听，咱的政府吼，咱比如讲伊卖5块，伊互制造商2块银。咱政府都要赚3块，伊赚3块的当中，咱卖讲伊全部赚。为什么？伊还阁有只个请只个来底运的呐吼，啊是讲请只个，伊阁付迄个西药房，伊还固定爱付因偌济，咱哪滴滴扣扣，互你算政府赚2块啦，有哪赚2块就好啊。伊今日若制作1000片，伊今日发予咱只个百姓，大家拢摕5块来甲买，政府吼1000片就好啊。什么一千片？一天千几万？好，不要紧，千几万，咱下算1000万片好，1000万片，伊一片赚2块银呢，安尼赚偌济？政府嘛咧贪国难财哦。无啊，安尼赚偌济啦？啊，咱政府有够想无？伊今仔为着咱百姓无？结果咱百姓为着啥？为着性命，我无法度，我来排队，我你讲我哪排有到呀？我把安尼哩排排排排点外钟哦，排来到西药房的门口。迄头家甲你讲安那，我有下载迄、那个咱这个政府给咱的 APP 哦。每一间的西药房只剩偌济，迄一分钟哦，就随甲你更改更改，拢甲你讲哇，这间卖掉剩偌济只。我就明明进前看讲，还有385片呢、啊，结果你安怎外行？咱一个排排排，咱若算算的，伊今仔日有600片，你每一个人拢甲你买2片就好啊，因为一个人去用2个，买2片，你毋知影哪样？咱若排来到头前，伊甲你讲无口罩啊，无啊。我伫遐咧排的时阵，我为头前一直算啊，我只是100号尔咧，啊100号的时阵，一个人拢买2片，200片，一个买2片较200片啊。有啊。但是你一间小房有600片啊，600片。安尼来到我遮讲无啊啦，咱一日甲问西药房，敢歹啦？咱嘛唔敢，咱就想讲政府都讲因足辛苦的啦。咱嘛唔敢哦。啊，唔过我的 APP 内底讲你还阁有385片呢。伊讲啊就没有了啊。我讲啊，唔过这 APP 伊讲迄 APP 无准啦。我这政府落来 APP 哪会无准？我伊讲等一下哦，你啊看，即马阁有减啊。伊讲啊，迄较慢啦。我即马遮拢无半戴口罩啊。我无半块，300几片嘛无可能啊！啊，阮大家排到遮辛苦，你嘛袂使讲暗讲啊！结果伊讲，啊，都甲你讲无啊啦，无你排位买啦。结果阮那边阁排一群人，我伫遐排点外钟，结果得到啥？买无？这就是你政府所有控管得落来结果，互阮百姓买无？啊，买无？阮逐工就利用时间，我捌一工安尼找差不多10间的。西药房，我都袂徛伫找。伊看拢传老岁仔咧顾，咧老岁仔咧摆。但是最主要是要讲啦，咱只系讲百姓。有啦。咱最主要是讲吼，要讲你，咱的政府，你既然也是为了阮只系百姓，因为你即马是民选的嘛。啊，你既然是民选的政府，你是不是要为阮只系百姓？第一，你要为我们这些百姓着想。结果你有没有为到我们百姓着想？你讲的是画大饼，结果你的口袋是满满的。我们赚的要缴税金不打紧，你今天连这个口罩，你说好民生疾苦，你们通通我怕你们得到病菌，结果呢，你卖我们口罩，你把所有口罩扣在你手上，你给我们的口罩本来是一个2块钱，你今天你能够做到为我们百姓想，你只要一个再卖我们2块，你不要卖到5块嘛，对不对？结果你因为疫情，你卖了我们5块，你把全部台湾所生产的口罩都落在你的手里，你来 double。佫加一杯出来啊，一杯超过，
安尼你是叫做国难财，你也要交阮纳税金，你即马过来交阮一个口罩，你为讲叫遮好听，为着阮百姓，阮就是爱挂口罩，叫阮硬性爱挂口罩，结果口罩拢伫你的手内面，你在你花，你要卖阮十块，我嘛有法度，我嘛一定爱甲你卖啊，卖讲五块银啊，但是你有去想到无？阮百姓趁钱遮艰苦，你口罩你会当一直用偌久？你讲甲你拢足厉害，你若事实为着阮百姓，所以你应该是讲。啊！着进前着口罩，拢两块银。我即马规个控管，因为要让恁大家拢有口罩好挂。疫情太严重了，我惊恁这病势，我就是爱你们这些百姓，爱你们这些人民，我怕你们得病，那怎么办？一个要两块钱，但是我所有全部控管。你无卖完卡上，你刷个电脑愈贵，你若卖完卡上，我讲哦，你这个蔡政府真正我爱甲你支持，你确实为着我。但是你现在做的不是啊，我跟你头烧烧的，我在你落地上面一直跟你挖，挖到尾怎样？我得到什么啊？我选给你是为了你挖我的落地上吗？是不是？啊，你结果你现在为了振兴，要振兴什么经济？你给振兴经济是在振兴那些好业人呢？啊，也是为我们这些百姓拿钱呢？哈，你叫我们就要出一千块，啊，我的落地上都没一千，我不就来跟你顶，还是民顶就，还是你蔡政府要来给现金来先收啊！啊，我靠，个摕振兴券，我领着三千，我摕振兴券一千来哩，你敢肯？是不是？你来收我的现金去，你振兴券他来还，啊，叫我半年来一定要用到完。啊，我半年外来若要用完，而且我唔是消费，我菜市也当买哦，我菜市买鱼买啥？伊敢要甲我收？你叫我去大饭店，我都无在去大饭店食饭啊！你去振兴着遐企业啊，好业愈好业。对。啊，阮这赚的是咩呐？我刚刚来捡鱼纸。啊、来赚一个一千块来，甲你换迄个两千块。你既然若要付完，你干脆你直接换两千，你免阁来甲阮收一千，我都无一千啊。安尼我得到啥？好业要愈好业，啊散的愈散。你是不是你干脆，你较干脆要做代志较阿傻哩？你若是傲人，你是有法度为阮百姓做代志的，我相信你有法度啦。但是你要甘愿做，唔甘愿做尔？卖研究你，我讲卖研究，为国库咧摕钱来咧发互阮。你蔡政府敢无？你蔡政府为国库摕钱来这发落阮无的，去教阮落底啊领钱，先教阮领一千，啊国库摕两千来发落阮，啊结果救济啥？救济财团，你得到啥？我讲的有道理无？恁大家评理看卖啊？对啊，啊遐八九爷位倒来，国库钱呀？是不是民进党的钱，还是咱的钱？啊，国库咩？啊，提好恁的钱，搁等下你去吃，你甲分咧。啊，不是国库，就是我去卖食的口罩的钱啊。我口罩我趁你一工一块口罩，加趁你两块银就好啊。我卖一千万片，一工一千万片，两块银我恨不得我就趁两千万啊嘞，是不是？现在所以说我们台湾的，他给我们控制口罩控制多久，到现在还卖五块银，我跟你说，一天两千万，一个月有几亿在那里，为我们百姓在那里拿钱去的，啊，不然台湾的诈骗集团那么多，那么多人给我们骗你，台湾人就掉地了，说得难听，说台湾人叫做戆啊，诈骗集团，啊，这跟诈骗集团差不多意思吧，对不对？差多少？这有牌的诈骗集团，啊，无牌，搁要共掠，啊，家己有牌，搁要共掠无牌安尼，吼，真正这样。明仔哦，若要骗遮老百姓钱的哦，你甲看哦，人咧做天咧看，你若要做歹代志的，无代志啦。无啦。你的子孙会兴旺，啊，你若要做歹代志的你啊，衰三代，你哪三代？有哪五代？我六代。你知无啊？那卖安尼啊，伊讲啦，因为咱我们是就事论事啦。你如果今天是为了我们百姓哦，实在有一些政策是不应该实施这些政策啦。坦白讲啊，某些政策真的是不 OK 的啦。不管是哪一个政党，今天马政府也好，你蔡政府也好，你今天是民间疾苦，企业疾苦，因为所有疫情的关系，所有的百业都要。等着政府来帮忙，但是你今天帮忙的时候，你不能从我们百姓的口袋掏钱，这是事实。你掏我们一部分，你国库拿一部分，然后全部来振兴所有的经济，那我们要怎么办？我们也没有工作了啦，因为经济不好萧条嘛。
我们的公司行业认为说你不需要，我不需要这么多员工了啦，对不对？我们也会有无薪假什么的啊，那我得到什么？那所以说我们的政府是不是，你今天有真的为我们百姓想看看我们，不要说你既然要花这个振兴券，你就干脆就干脆一点，你2000块让我们直接领，我只要有身份证号我就可以领，要不然我拿户口名簿去领也好，对不对？你就不要再叫我拿1000块出来，你到底，我搞不懂你收这个1000块是什么意义，你是要拿去存到银行，然后你再赚利息，然后再继续来发给我们吗？我要感恩你吗？我觉得我不需要感恩呢，对不对？你认为你发那个发了给我2000，但是你从我的口袋又掏了1000块，我就不高兴了。虽然你也是发给我，发还给我，但是我菜市都未当买啊，我是家庭主妇呢，我菜市都未当提这物件去买，你叫我大饭店吃，我都无法度啊。你叫我去，你讲啊有啊，大卖场去买，我用我都习惯大菜市啊买物件，我感觉较新鲜呐。啊，你又叫我去大卖场。大卖场。大卖场买物件，然后冷冻的我都无爱啊，因为我习惯了嘛。你买米嘛，唔敢买，买盐、买味素，唔敢买，买茶唔敢买啊。吼。啊，那安尼我是要安那？你救遐企业家啊！我结果我盐、味素、粉，逐项拢袂动的时阵，我是要我要哪生活？你摕阮的钱去咧救遐企业家，去咧救遐各行各业，因为因是行业。啊，阮是做工啊人。啊，你救行业的时阵，阮做工啊人，是不是？阮平时赚的薪水啊，那个你我搁摕来，互你政府来甲阮斗收天，因为你搞摕无济啦。因为你认为你一届你要摕3000出来，国库摕3000，你感觉伤济，所以你足巧的，你先甲阮摕1000，啊，你家己出2000，啊，你拄啊，你讲讲国库嘛有出钱，啊，阮百姓你为着要救经济，你叫阮家己倒出1000的力，一个人1000呢，台湾有偌济人民呢，有偌济百姓呢，啊，你为着要振兴经济，你叫阮家己倒出钱，你政府你确实厉害，你巧，阮唔是戆。我是册无读你遐济尔，我是册读无悬，但是我唔是戆，我无爱计较，我是要看你到底做了好唔好。啊，你讲的你陈时中也好，我们部长也好，你防疫做得好，因为确实咱台湾的确诊人数少，好，这无可否认，我们很认定这一点。但是你要为着要振兴哦，我觉得这一点是行不通啦。我去领迄个3000块哦，我很不搭阮家四五个人。我都爱穿5000块，我都无5000块啊！我想讲，我招你，你招啊！我都爱嫌。你写到2000，安尼我无爱。我想讲，看咱的蔡英文政府会当先招完了呗，还是你顶下先发一寡招阮遮？你食较歹啊！你食鸡卵配八九了啦。唔是啊，无我都无1000、2000，阮兜五个人呢，啊五个人我穿5000呢，我要倒摕5000，无唔对啊，我换转来当25000啦。5000块用25000足欢喜啊！但是我很不但都无5000块啊！我来共借5000哦。啊我啊像啊家家户户拢爱摕钱，啊什么人要借啊？对不对？你5000块就倒袂用你啊！啊5000块我摕转来，我敢换现金给人较值了。人若无爱甲我收现金，人要甲我，你讲我现金借你，你也现金还我，我都无现金啊！你等下固定所在买嘞，哎，你再固定消费。可怜呐、啊。可怜。